各位来宾，下午好，我是今天的司仪，国家美术馆学术推广部的陈云，在此对出席2018年水墨纵观的嘉宾以及远道而来的朋友表示热烈的欢迎。水墨纵观是本馆年度的重点项目之一。这系列议谈旨在加深公众对这艺术形式的理解。节目也鼓励大众多探索传统艺术形式如何在艺术家不断创新的过程中和当代概念融合。在我们开始之前，我们希望大家都有机会参观吴冠中文心与画境的新画展。2018水墨纵观灵感来自于吴冠中水墨画的创新精神。今年的节目将会探索当代水墨画在新加坡与台湾的发展。今天很荣幸能邀请到著名水墨画大师刘国松和国家美术馆资深策展人蔡恒博士对谈。他们两人的对话将会探讨刘大师主要的创作和独特的画法。刘大师也会借此机会谈他和吴冠中多年的友情。刘老师、蔡博士，请。各位大家下午好刘国松教授好我先简单讲几句哈。我们这个讲座呢，非常有幸请来刘国松老师。刘老师的重要性呢，我想再强调一下，就是刘老师是五月画会的创始人之一吧。那么五月画会的这个整个水墨运动，应该可以说是华人世界第一个比较重要的现代水墨运动。那么更加难得的是，为什么刘老师在美术史上地位这么重要？是因为刘老师其实经历了比较主要的3个水墨运动。第一个就是台湾的五月画会，之后他去了美国，形成了自己的非常鲜明的画风。然后他又在香港中文大学教了20多年的书，所以他其实也是参与了香港水墨运动，尤其是培养了一大批香港的水墨画家。那么之后他又回到台湾教书，但是80年代初呢，他又去了中国大陆，做了一个很重要的展览，在中国美术馆。那么那个时候他也认识了吴冠中先生，所以吴冠中先生那个时候开始进行了现代水墨的探索，所以他们两个是很久很久的朋友，惺惺相惜，虽然年龄那个时候也有差20多岁哈。那么所以呢，之后做完这个在中央美术馆做完展览之后呢，刘老师有一个巡回整个中国大陆的一个水墨讲座和展览，对中国大陆的艺术家影响非常非常大。在那个时候，就除了像吴冠中就是大陆本身的艺术家之外，刘老师就是一个非常大的影响，尤其对年轻的画家创新，尤其水墨方面探索是极具震撼性的。所以可以说刘老师是经历了两岸三地哈，包括那个时候也有到新加坡跟马来西亚来交流，他们曾经搞过一个现代水墨联盟，跟新加坡的一些本地画家也是有交流的。所以我们是非常难得有这个机会让刘老师来谈他自己创作，然后也从美术史的角度给我们很多新的认识跟研究。接下来的那个讲座我们分2部分，第一部分呢，刘老师会谈他自己的整个创作的过程，然后还有一部分特别有意思的就是他和吴老先生、吴冠中先生的交往。那么最后呢，之后我会跟刘老师做一个对谈，其实是想问一些我自己比较关心的关于水墨方面自己也在思考的问题哈。可能你们大家也有这些想法，就借我的口问一下。然后最后有一个环节，就是大家有一个可以问答环节。那现在我们先请刘老师给大家开始演讲，谢谢。今天
非常荣幸，这个国家美术馆给我的机会，跟大家一起谈一谈我的创作思想跟实践。所以由于时间的关系，说我就用图片来说明，可能比较清楚。那个我跟所有的画家没有什么区别，都是从小就喜欢画画。说这个我小学这个四年级的时候，我画了一张铅笔画，就被老师拿到6年级给他们做范本。说那个时候我就已经非常的开心。后来在我初中毕业的时候，那个一个初中毕业的展览里面，这个我的这个国画被学校都把它裱成立轴挂起来，说我也非常的开心。所有的这个很多的参观的人都在那个留言簿上面称我是小画家。说我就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就决定要做画家了。所以说后来我到了台湾，这个高中1年级的，因为我的这个数学很好，因为我听到很多的画家说，这个画家的数学都很差，这个我是不同意的。因为我的数学很好，说这到了高中2年级就分文理科，说我就被编到理科班上的最好一班。说我的那个导师呢，就是我们的数学老师。说在高中2年级这个快暑假的时候，这个我导师就找我去个别谈话，就问我说你将来的志愿是什么？我说我的志愿是做画家。哎呀，他说你做画家怎么跑到理班来了，是吧？我说这又不是我申请的。说结果他就说，他说你读高3呢，根本不需要读了。他说高3的教的课，你到这个入学考试在乙组里面都不考。他说你那个白读，他说你干脆啊，今年你就去这个用同等学历去考艺术系好了。说结果我就这样的这个跳了一班，考取了台湾师大美术系。说我在这个1年级的时候，我的这个艺术导师就讲了一句话，对我影响很大。他说一切的艺术来自于生活。说那个时候我就听了之后，我就反省，我从14岁开始画的国画全是临摹的，全是学古人的，那都不是来自于我的生活，那都是来自于古人的生活。那这个东西就跟这个理论，跟这个全世界的艺术界公认的一个理论不符。说我那就觉得很怀疑。说后来到了这个2年级开始画水彩画，画油画，结果全是写生。结果后来我一发现，我说这个才是真正来自于生活，是吧？所以说我就从此开始，我就转变我的想法。说现在你们可以看到，这个是我这个大学1年级画的，这是林老师的稿子。这个我来控制一下好了，是这个是吧？所以说这也是我这个2年级画的这个国画，这是临那个溥心畬的作品。所以说后来到了
2年级之后，我就觉得中国画完全不是来自于生活，所以我觉得西洋画才是来自于生活，所以我就觉得西洋画才是应该我们来画的画。所以那个时候从2年级开始，我就决心把国画放弃，开始画西洋画。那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一张画是我毕业的时候画的一张水彩画，因为当时我在台湾是一个流亡学生，没有经济来源，所以说那个时候油画是我的油画箱还是我的老师朱德群送我的，说的你送我的一个油画箱，里面油画颜色、油画笔、油画什么都给我，因为我根本买不起油画箱，买不起，所以我在4年里面，我油画画的很少，我大部分时间画水彩画，所以因此这是我毕业的时候的水彩画，也就是这个得了这个水彩画的第1奖。说那个时候我的国画已经落后到第2奖了，你知道吧？说这个说的，但是你们从这里可以看到，虽然我是画的水彩画，是画西画，但是已经有中西合璧的这种想法，所以我就把一些国画里面的用笔用在这个水彩画上。所以你可以看到，这都是在学校的时候画的油画，所以这你可以看到，完全是模仿立体派的。所以你看，在学校的时候，那个时候我画这个水彩画，已经是有这个 minimal 的这个想法，但是没有发展出来就是了。所以你看这个。后来我的这个油画已经这个所谓的一个 mixed media， 所以完全是用石膏打底，不是用接手打底了，是用石膏打底，然后做的这种样的这个作品。所以就在那个时间，我这完全学西方的抽象。受了西方的抽象表现派的影响很大，后来我就发现，这个美国的抽象表现派的这些大师，全部是受中国书法的影响。所以你们可以看到，左边的是中国的书法，右边是这个抽象表现派大师的作品，这个是 Jackson Pollock。所以你们看。左边是中国的石碑的拓片，右边是 Mark Tobey 的作品。所以你们可以看到，左边是中国的书法，右边是 Franz Kline 的作品。所以你们可以看到，左边是我们唐朝的怀素的一个书法，说着这个抽象表现派的大师就把它画成这个样子，所以你们可以看到，左边是齐白石的一个图章的局部，所以右边你们可以看到这个受这个影响的作品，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个是一个中国的字，完全一点都不改变，就把一个周字原本的把它画在画上。这就变成了抽象表现派大师的伟大创作，所以也就因为这样，所以说你们可以看到这是个儿子吧，所以我就因为看了这些作品之后，我就发现我们不能再全盘西化了，不能再跟到西方跑了，因为西方的这些大师都从中国的传统里面去吸收东方的这些艺术的这个东西，然后发展他们的作品。所
所以说那个时候我就开始想走中西合璧，就想在油画里面把东方的一种这个渲染的那种趣味，能够把它放在画里面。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个也是我用石膏打底，然后用油画颜色把它调得非常稀，把它用松解油调得很稀往上倒，你知道吧？然后再有的时候还再拿松解油或者汽油去把它冲，把那个油画颜色冲开。而且你们可以看到你们可以看到这个里面有这个一条一条的，是我这一张画画好了之后，我上面再蒙了一层纱窗，也就是所谓的 mixed media， 你知道吧？但是那个时候呢，我就想怎么样呢，能把中国绘画的那种感受来用油画来把它画出来。所以你们可以看到左边是沈周的这个庐山高，不是这个是沈周的庐山高。所以我就想用他的这个构图，然后我用油画的颜色来把它画出来。说这张图片是个黑白的，其实是有颜色的，因为当时那个时候还拍不起幻灯片，只能拍这个黑白的。那说后面这一张是看了这个郭熙的《早春图》有一些感受，所以我就用油画来把它那个感受看看能不能画出来。说那个时候我在这个画上说这两张画，就是刚刚那一张庐山高跟这张画，后来还被芝加哥美术馆收藏，一直收藏到现在。说是在这个时候呢，我就看到了台湾这个故宫博物院里出版的一本画册，里面就有这一张画。这个是这个你就看到这个是梁楷的《泼墨仙人》。梁楷是生活在什么时代呢？是宋朝这个晚期，也就是所谓的13世纪初。所以说我就后来这一算西方的这个美术史的发展，在13世纪初，意大利的文艺复兴还没开始，说中国已经有这么伟大的，中国已经产生了这么伟大的作品，然后去再拿西方的美术史来跟他的比，说真正的能够跟他可以相提并论的，是到了20世纪初德国的表现派出现的时候，才能跟梁楷相提并论。这个一算下来，中国在20世纪之前，中国的绘画已经领先西方达700年之久。说的我在这样的一个发现之后，我就在想，干嘛我要用油画来画？我们这个水墨画有这么伟大的传统，为什么不用水墨来画？所以说后来我就开始就回到水墨来，而且在回到水墨之前呢，我又发现了一件这个作品。这个作品我是看到日本人出版的一个画册，这个是石刻第2组条形图，现在被日本人收藏。然后呢，再一查石刻，结果的石刻的这张画，比起这个德国的表现派
差不多快将近1000年，早1000年。说你们可以想象得到，中国的绘画、中国的艺术，在整个的世界的绘画的发展上，我们是多么伟大，有多么这个好的这个传统。所以因此我就看到这个石刻的二组条形图，它在这个一则上面，都用了狂草的笔法。说那个时候我就在想，文人画一直强调书法如画，但是呢，都是最多是行书、草书，这种狂草的笔法，结果被这个淘汰掉了。所以说我就在想，既然我们要发展中国的传统绘画，我们要发展文人画，所以我后来我就想，我可不可以把这种狂草的笔法在我的绘画里面把它往前推展。所以因此说，我就开始从1963年，那我就创作了这种样的一个抽象的水墨画。在这个因为你们可以看到，在这个里面有一些白的线，因为当时我这个笔法是想从石刻的那狂草那边发展出来，同时我就发现，在中国的传统绘画里面，中国的绘画跟西方绘画最大的不同，西方的绘画是以面和面的组合，这是他们的传统。我们的传统是点和线的组合，跟它完全不一样。但是中国画的点和线全是黑的。我就在想，如果把白线也加到中国画里面来，那可能把中国绘画的表现领域拓宽到1倍。那说着这个领域也就拓宽了，我们就可以发展出新的这个东西来。所以说我就发明了一种纸，这个纸呢是用棉纸做的，然后上面做很多的纸巾。说我画完了之后，把那个纸巾撕掉，那个纸巾下面的纸没有受到这个颜色和墨的这个阴过去，所以就产生了这些白线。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都是当时想用这个狂草的笔法来构图，所以创造了所谓的抽象的水墨画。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里面这些白线，那这些白线都是从那个纸巾的那个地方发展出来的。所以在那个时候，我从50年代就一直鼓吹抽象画。我就是说，当时我在鼓吹抽象画的时候，我怎么说呢？我说，就不管是中国绘画也好，西方绘画也好，它的整个的发展是从写实经过写意到抽象，就觉得抽象才是真正的绘画，找到了绘画的本身。说其他任何这个有具象形式的这绘画呢，它都有说明的性质，它不是纯粹的绘画。就是那个时候就是觉得绘画应该像音乐一样，应该是不能学狗叫学猫叫，所以我们画画也不能画山水画人物画花鸟。说那个时候，但是后来我看了这个范宽的《西山行旅》之后，这是当时台湾的绘画，美国要邀请到美国去展览，说他们在这展览之前在台湾就展出，
说我看到这张画非常的感动，而且我可以告诉你感动到什么程度。我往那前面一站，一股冷风吹过来，浑身起鸡皮疙瘩。其实哪里有冷风啊？那都是一种感动，受着感动。所以后来我就觉得奇怪，我一直在这鼓吹的抽象画，为什么这么一个具象而且很写实的具象画能够这样的感动我？后来我就反省到，我就发现绘画是在画家对于这个艺术的本质的体会，他能够把那个体会能够表现出来，可以用具象化。就说你如果想你用画人物画，你如果不能把你那种感觉画出来，你就可以改变用花鸟画。花鸟画画不出来，你就可以改变用山水画。山水画仍然你感觉仍然不能表现的话，你就可以创造抽象的形式来画。所以因此形式是画家选择的表现的一个对象，一个形式。所以说就因为我看到这一张画之后，我从此以后我就不再被抽象绘画的观念所束缚，我就完全变成自由了。我就说画了出来，如果是抽象的，我就让它抽象；如果是有具象出来，我就让它具象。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一张画，这个上面这个地方，它出来了，这是1964年画的。所以我上面有一个画出了一个山头的一个感觉了。在过去的话，我这个画一定把那个山头给破坏掉。但是从那以后，我就不一定绝对抽象，所以有形象我就所以说这张画，这个后来还是在国际上还是受了很大的肯定，你知道。所以你们可以看到，我这里还故意的还贴一个山头出来，你知道吧？因为觉得在构图上面需要，而且呢，这个贴上去我是想，因为中国画都是点和线的组合，而这个面的效果非常少，所以我就用贴的方法，然后把这个面的效果把它拉到中国画里面来。因为这个我认为我是从这个立体派那学来的，结果没有想到，我有一年到这个美国这个 University of Iowa 去教书的时候，我在图书馆里面借到了一本 collage 的书，结果没有想到我一看了之后，发现呢，这个表贴这个画，表贴这个纸，表贴这个形象在画上，是受中国人的影响。为什么？他那个书上讲得很清楚，他说马蒂斯因为老年了之后他瘫痪了，他没有办法坐那儿画画了，他就躺到床上剪纸，他剪纸、剪人形、剪什么东西贴起来。他说马蒂斯的剪纸是从中国的民间剪纸那学的，他说皮卡索是从马蒂斯那学的。说结果我说我从皮卡索那学了剪纸，结果发现到最后源头还是中国。说我们中国的有很多的艺术的表现，只是在我们这个生活里面已经习惯了，而没有觉得它有什么特别。说是在西方一看了之后都变成不得了的这个一个给他们的灵感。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也是这个下面这一块，下面这一块也是贴的。你看这一块也是贴的，这一块也是贴的。
好的。说的就在60年代的末，美国的太空船的发展，这个 Apollo 7就第一次离开了地球，结果穿过月球，从在月球的背面拍了地球的照片回来，说这个就是当时的这个贴的，这个是拍回来的地球的照片。说因此我就受了这个的一个影响，我觉得这个一个时代进入了一个太空时代，那一个画家他就要把这个时代的特性把它尽量的表现出来。说我就开始就把这个抽象的水墨画就开始所以我就画了第一张，这是1969年画的，结果我就送到美国的这个主流国际美展，结果到那儿就拿了个绘画大奖，结果一下子对我就鼓励了很厉害。他的评语说是我是一个最敏感的现代画家。哎呀，那个时候一被称为现代画家，就觉得开心的不得了，你知道吧？因为当时的中国画家都是传统的嘛。说是在你看到了这个1969年的年底，这个美国太空人登陆了月球，我又把那个 Life Magazine 那个上面的这个图片，我把它剪下来贴在我的画上，那这也是 collage， 那说着这个，你看，就本来就从一个弧一个圆，然后就发展出很多的这个构图来，所以你们可以看到，我也曾经年轻过。这都是就70年代以后的作品，你知道？说的这个时候我也因为过去啊，这个画这个糟糕，过去这个画这个四季这个颜色这个拍的不大好，那这个我这是画的春夏秋冬。说过去的画家画四季都是画4个条幅，说我就把四季画在一张画上了，说我就用了一个月亮，我这个画的标题叫做永恒的月亮，那不朽的月亮，说这个用这个月亮来把四季组合成一张画，那说。在这个进入了这个70年代之后，这个我画那个太空画，后来画腻了，就觉得要说的话都说光了，已经没有什么太多话想讲了，所以我就开始这个在试验创新。说那个时候我就在中国美术史上看到一句话。他说：“中国的绘画除了文人画之外，还有年画，还有漆画，还有绣画，还有这个刻丝，还有这个版画。他说还有火画和水画。哎，我就说其他的我都懂，这个火画和水画到底是什么东西呢？我觉得很奇怪，我就开始试验火画。”哎呀，试验了半天都没成功，结果后来我水画我就试验成功了，你知道吧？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个画，哎，你们看这个是水画。所谓的水画，我是试验把墨把它滴到水面上，然后拿宣纸去蘸。
说的因为那个墨是在水面上，说那个宣纸一吸的话，它先吸了墨，后吸水。说的这个，你们可以看到这个出哎，这个可以，这些通通是用在那个水面上印出来的，我就把它叫做水脱技法。那说这里面这个是可以做抽象的，你看也可以做具象的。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个，你们在这里还可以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些是痕迹，都是水脱的出来的。说这些你用笔，你怎么样你绝对画不出来，你知道吧？说的刚刚那个你看到是可以画抽象的，但是也可以画具象的。说你看我这个是雪山，是画出这种效果来。你看这个雪山画出另外一个效果来，通通是水脱的技法，我把它叫做水画。这就是我们中国失传的中国绘画里面的一种画法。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也是这个局部的这上面这个部分都局部的这个水脱，下面呢我又用了我的这个其他的方法来画了山水。所以这张画呢，在1984年的时候呢，这个大陆要我拿一张画参加全省美展，这个全省美展就给了我一个特别奖。这张画后来他们就没还我，结果就他们留下了。说这张画，那个特别奖就是在金奖上面的一个奖，那说这是我的这个说，但是呢，到了80年代，以后，我就又用个水脱那个技法，就是我已经觉得又不过瘾了，又没有挑战性了，说我就又开始实验新的技法。说现在这个技法呢，是这个这个技法呢，我叫它制墨法。那说到这个，在过去中国传统里面有泼墨，有破墨，我又创造2个名词，一个叫脱墨，一个叫制墨。说刚刚你看到那个水脱那就是脱墨画里面的一种，这个就是制墨，用制墨的方法做出来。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个里面这线条，这个你拿笔怎么画？你怎么画得出这种线条？你看这种线条，这个黑的线条旁边还有白的边。说这个你拿笔你绝对画不出来。说我们用一些试验的一些新的技法，就可以把中国画的表现领域拓宽，而把中国画的领域增强。那说这也是这个制墨做出来的。说这也是用制墨做出来的。说这张画我叫做窗外春山窗上雨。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上面很多的雨点，你看这就是用制墨的方法做出来的。说到这个，不管是什么新的技法，都可以走出很多不同的表现的效果来，你知道？说这个也是制墨，这个是我去了这个大陆的九寨沟，我就去看到那个九寨沟的那个水呀，之美呀，
让我非常的感动。说我就回来之后，又开始试验这个怎么样能够把那个水的那个效果表现出来。说着我是一直主张绘画是实验的，一定要实验创作。说这个也是这些技法都是实验创作出来的，你知道吧？说着就这是你看，哎，糟糕，这回不去了。好，这你看这都是这个纸墨法做出来的水纹，这也是这个画的这个九寨沟的水纹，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都是你知道这些九寨沟这些水纹，你们知道是用什么纸画出来的吗？这个也是纸墨的技法做出来的。说跟刚刚我给你们看的那些纸墨的效果完全不一样。但是我去了九寨沟之后，去回来做实验，我用了所有各种纸做实验，都没办法做出来。结果后来因为在台湾，我那个时候是被视为这个叛乱分子。为什么呢？所有的美术系不敢请我，因为怕我把学生教坏了。说我后来被挤到建筑系去教书。说但是呢，这个建筑系教书对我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贡献，因为当时我看那个建筑系的学生画那个建筑图啊，用的那个纸啊，这个是台湾叫做描图纸，就 tracing paper。所以说我后来我就在想，我用其他的纸去都做不出来。我说我试试看那个学生画那个建筑图的纸来试试看。结果居然叫我弄了1个多礼拜、2个礼拜就把它做出来了。那所以你们看，这个不是中国纸，这是西洋纸。知道吧？所以说这个，所以说这个后来我有机会去到这个西藏去看珠穆朗玛峰。说的这个，因为是西藏大学要请我去讲学，我就给他们提出一个要求。结果我给他信去了之后，这个1个月没有回信，我就以为他们不肯送我到这个珠穆朗玛峰去。结果后来忽然就接他们的信了，说是可以送我去。结果我到那里之后啊，我才知道他们开了3次会，说呢刘国松已经70岁了，恐怕这个身体不行，不敢他答应他。结果后来是因为美协的主席告诉他们说刘国松的身体好得很，说结果他们才答应。结果我这个身体是好得很，没有错。我到了那个珠穆朗玛峰那里，因为他们跟我讲说，如果你去了之后阴天或者下雨，赶快下来，不要在上面待。他说如果你看到这个珠穆朗玛峰好看得不得了，你也不要跳。他说你一跳可能就昏过去。他说你在那里最多坐到那里欣赏半个小时，一定要下来。结果呢，你没有想到，我坐那儿一下子坐了2个半小时。结果我真正的体会到什么叫做忘我的境界。结果我居然坐到那里不动，坐了2个半小时不知道。结果看到那个雪山，一会儿太阳照上去，哎呀白的不得了，一会儿那个云彩过来之后变得黑的不得了。那个云一直在动，
说那个山那一直在变，哎呀，那真美呀！说结果，不知不觉的结果，后来的陪我上去的那个西藏的小年轻的艺术家就过来，就是老师，他们一直还不敢来问我了。后来他们忍不住了来问我，他说老师，我们是不是该下山了？我说现在几点了？结果他一讲之后，过了2个半小时了，好了，但是呢，我的身体好的不得了，但是我从西藏到了成都，我的左边耳朵听不见了，说我就赔上了一个耳朵，但是呢，我也就画了一批这个所谓的西藏的雪山，你知道。所以你们可以看到，这都是这个画学，这个还是这个北京故宫博物院收藏的这张，那所以这都是。哦，对了，这是最近呢，我又把九寨沟跟那个太空世纪的画，我又把它想结合一下，看看能不能再出来一个新的风格。所以呢，我这里我还可以告诉你们，这个那个传统的画家那个时候批评我说是只能画小画，这现代画只能画小画，说我就画了这么一张大画，所以你们可以看看这张大画有几层楼啊？你们看到没有？你看看，说着现在的这个雪山也可以画大画，那所以你看。结果这个就是前年，在这个上海的中华艺术宫一个展览，这个画因为太高了，有5层楼高，没办法展，结果我这一下子就搞了个装置，你看把这个就把这一张画把它分成3个面，把它挂起来，才把它展出。那说的这就是我的这个向你们一个说明，谢谢各位。哦，好的。谢谢。超过时间了。我们让刘老师休息一下，然后继续讲他和吴冠中先生的故事哈。大家应该听的，就希望你能够多讲一点。哦，对了，我还没讲完呢，我还没讲完，因为他们呢，就是希望，因为这次刚好这个吴冠中先生有个新的展览，说是希望我谈谈我跟吴冠中先生的这个交往，这个1981年，这个北京中国画研究院正式成立的时候，李可染先生呢就给我了一个邀请函。那个时候我就在香港中文大学教书，说到了北京呢，说是要我带2张画去参加他们的一个成立大会的一个展览，那我就带了2张画去。这个一张啊比较抽象，我也有一张比较具象。我心里想，抽象如果他们不能接受的话，还可以把我那个具象展出。结果后来2张画都展出了，但是呢，在去之前呢，这个我在香港这个曾经买过一本吴冠中先生的画册，我看到他的那个走这个中西合璧，
说这个画的这个油画里面都有中国的这个民族的一种感受。说我就对吴冠中先生呢就非常的崇拜吧。说那个时候我到了北京之后呢，就参加他们的中国画研究院那个成立会，所有的国画家，那些老画家，很老的那些老画家，我都见过了。以前我这个看过他们的画，也对他们也很崇拜的那些老画家，我都见过了，但是就没看到吴冠中。结果我就问我说：“这吴冠中先生来了没有？”他们说吴冠中先生是油画油画家，他不是国画家。那结果呢，我就说我可不可以去看看他们？你们不给我准备个车？结果呢，他们就给我准备个车，我就去看了吴冠中先生。那个时候，吴冠中先生住在一个东厢房。那个你们晓得，这个中国的四合院的那个东厢房，那个房间很小的，里面呢就摆了2张床，然后窗子前面摆了一张桌子，结果里面摆了一张凳子，一个长凳子。结果我去了之后，吴冠中先生就带我进了房间，我一看，这么小的地方，那如果站上个4、5个人就把空间就占满了。结果后来我就问吴冠中先生，我说你画画在哪里画呢？就吴冠中先生就从那个床后面一抽出一个大木板来，结果就把它摆在这2个床的中间。他说我就在这里画。哎呀，我一看到之后眼泪都要流出来。我想这么一个伟大的画家，怎么会住在这么一个小房间里？当然后来很快的这个政府就给了他好的房间了，那种在楼上的了，那都上到楼了，你知道吧？说着，我就是那一次第一次我去拜访吴冠中先生，跟他见面。说就因为我带了2张画参加中国画研究院的展览，结果所有的这个画家呀都在讨论我的画，大家都挤到那个我的画前面就讨论，说中国画怎么可以这样画？结果呢，这个江峰那个时候是美协的主席，他呢看到大家对我的画都那么有兴趣，就来问我，他说我们想给你办那个个展，你的意见如何？我说我回去考虑考虑，因为那个时候我去啊是偷偷摸摸去的，因为怕台湾你知道吧？说结果呢，后来我回去之后，因为我当时去的时候我都已经提出3个条件，我说第一个我不拍照，第2个我不上报，第3个我不接受任何访问。结果没有想到，不到1个月，台湾的画家就打电话来，说是刘国松，听说你去了北平啊？我说完蛋了，那好了，那我这样一想，那既然台湾已经知道了，我变成回台湾可能都成问题了，那我干脆到大陆去展览了。所以后来我就写信给江峰，那江峰他问我什么时间比较好，我说寒假的时候，那就在这个2月，我现在都还记得很清楚，2月7号这个开幕式，大概2月9号还是10号，就是大年除夕，你知道吧？说着，结果呢，我就去了，就是这个是1983年的2月，说这个照片呢，就是1983年的照片，这个就是我画展开幕完了之后，
哎呀，这个忽然想不起来。啊，哦，下面有黄苗子，是黄苗子啊，请我们到他家去过除夕，说这吴冠中先生这几个，这是这个谁的这个太太，是黄苗子的太太，你知道，这是我太太，说是这两个是评论家，你知道吧？说这是黄苗子请我们到他家里过除夕，说这在那个展览的时候呢，当然来的人很多，那个我就要求这个他们美协给我安排3个演讲。我第一个演讲介绍20世纪西方现代艺术的发展，第2个演讲是介绍台湾现代艺术的发展，第3个演讲就是介绍现代水墨画的新技法。我就把我所有试验的技法，就这边是那个技法，这边就是用那个技法所完成的画是2个幻灯机打，你知道吧？说当时呢，这个当然这个吴冠中先生也来听讲。当时我以为他那个安排是在这个中央美术学院的一个阶梯教室，那我以为来的人都是中央美术学院的师生啊，结果后来才发现不是，全是艺术界的干部，你知道吧？说着这我讲完了3个演讲完了之后，吴冠中先生就过来跟我握手，他说我们有共同的语言，我们有共同的语言，说这从此以后我们就变成好朋友，而且呢，吴冠中先生呢也这个你看这是我那个展览的，这大家来我的会场上，这是吴冠中先生，这是吴冠中先生就是为我那个展览，在北京的一个杂志上，那个杂志叫做《新观察》，那这个，糟糕，算了，说你们看到这个吴冠中先生后来到香港去，这个举办个展，说这是吴冠中先生到我家，我请他到我家来吃饭，这是当时的这个哎呀，叫什么名字了？我有啊？哦，熊秉民，这个是熊秉民，他是在巴黎的一个雕塑家，当时我把他请到中文大学来做访问教授，说刚好这个他也在，说吴冠中先生，这是吴太太，那说这是在我家，那说后来台湾的文心杂志要请我写一篇这个封面人物，就介绍大陆的画家，结果我就跟他讲，我说介绍吴冠中先生，结果那个主编就问我，他说吴冠中先生是谁呀？我说吴冠中先生是大陆最伟大的画家。说到结果他就说你可不可以写别的画家？我是坚持的，我说你要我写就是吴冠中。结果后来他辩不过我，结果后来吴冠中先生我就写了恐怕是在当时，这是1987，我想那个时候恐怕还是在大陆以外的这整篇介绍大篇介绍这个吴冠中先生，恐怕是第一篇，里面都是彩色的图片，我没有在那个了。
一共是10几个配记，介绍他，或写了1万字。那这是说是这是吴冠中先生后来写我。啊？哦，这还是我，这还对，这是刚刚有，糟糕，哎，糟糕了，这糟糕，出不来了，啊，不行了。哎，好，这是还是我那篇文章的标题，那这文章的标题说是这个里面，这个说是这就是吴冠中先生。这个后来又为我写了2篇，那说是这也是吴冠中写我的，说这个是这个好像是下面是这个吴冠中这个那个大少爷，对，说的这个是香港的艺术馆。给这个吴冠中先生这个举办个展，说是这是2010年的时候，结果那个时候吴冠中先生呢，他身体不太好，他就要我去代表他去主持那个开幕典礼，你知道吧？但是没有想到过了大概3、4个月吧，就吴冠中先生就过世了。说这是这个非常遗憾的一件事情，那好，谢谢了。谢谢刘老师啊，非常精彩。这样我们把多点时间留给观众，所以我只问一个问题，我自己比较关心的，因为你从年轻到现在一直是在创新，用新的技法嘛。那么，但是现在你回头看，你对书法这个技艺也好，这个基础也好，对于一个水墨画家占的是一个什么样的位置？就是书法，因为很多画家，包括现在就是一讲到传统跟创新，就会讲到笔墨问题嘛。那么笔墨当然就是说，像您跟吴冠中先生都是有谈到，任何技法只要能够做出充分的自我表达，对吧？都不应该排除。但是现在还是有很多画家还是相信书法一定要写，一定要作为这个基础。那现在你回头看，你怎么看书法这个问题？在传统跟创新中，我就问这个问题。我在大学2年级的时候，我们就有个书法课，结果我的那个国画老师啊，就讲，这个要想把国画画好，首先要练字。如果你的这个书法不好，你的画一定画不好。我就把书法的课就退掉了。我就说我看看我不写书法，我将来画不画得好。因为那个其实啊，这个书法，这个是文人画家提出来的，因为他提出书画，所以因为文人画家进入画坛，就变成外行人领到内行，因为他们不会画画，他们都是读圣贤书的人，都是考科举的人，都是做官的人，然后都是这个写奏章、批公文，然后写论文、写诗，然后写书法，
到最后晚上有那么一点空，哎，这一高兴说，我来画点画吧。那不会画怎么办呢？就临5人，说你临这个，他临那个，大家的个人的找一个画家来临完了之后来雅集一下，大家互相吹捧，哎呀，你这怎么好怎么好。结果呢，这个到最后真正的专业画家靠卖画吃饭的，到变成打成4块，那说结果，但是呢，这个文人画家，那他这个没有创作，因为你看我们在唐朝以前，这个画人物画有18描，后来山水画从这个人物画的背景脱胎变成一个专业的一个单位了，结果这个山水画家一开始用画人物画的那个方法来画石头，结果全是鹅卵石，结果就是所谓的早期的青绿山水。说后来为了要表现这个石头的这个肌理，就创造了皴法，所以后来山水就是所谓的36皴。但是你们看看文人一进入画坛之后，还有没有发明任何的皴法？从元朝以后就没有新的技法发明。为什么？因为他们没有想要创造，因为你不想创造，你就不做实验，你不做实验，你就没有新的技法发明，所以你就没有新的风格出现。所以因此中国画的文人画一直到民国是越来越一代不如一代嘛，是吧？所以说，但是呢，文人画家为了要找一点理论来支持他们，因为他们说老实话，他们都是书法家，说因此他就讲，这个你画画一定要先学书法，因为他们就提出了一个理论来，书画同源。我们大家大概都听说过书画同源，你们想想看，书画同不同源？根本不同源。为什么？你看看原始人多早以前就在那岩壁上就开始画画了，书法什么时候才有啊？文字什么时候才发明啊？因为发明了文字之后才有书法，说哪里同源呢？是不是？完了，他为了这个好了，他就再往前推，就书法要入画，书法即画法。说因此你不用你的书法写不好，你的笔法一定不好，你一定画不好。这就是文人画家他要提一个理论来支持他们的这个不创造，你知道吧？那我想剩下时间还是留给观众吧，因为你们可能有更多问题。有没有问题啊？不要怕把我问倒了。哎，那边。刘教授，谢谢你今天给我们的演讲，非常大一点。刘教授你好，谢谢你今天给我们的演讲非常丰富，就想问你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我可以在哪里可以买到你刘国松的纸呢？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你怎么看唐朝以前跟唐朝以后，就是说他们用的颜彩，就是 mineral painting。颜彩矿物颜料在唐朝以前跟唐朝以后用的颜料是吧？对，那个颜彩就是比如敦煌的壁画那些颜彩，就是现在就是所说的就是日本的日本画吧。
请刘教授，你有什么你的 comment 是什么呢？就是中国的盐彩。你先回答第一个问题吧，哪里能够买到国松纸？谢谢。这个一开始的时候啊，台湾做的纸呢，是他每一次帮我做的时候，他就多做一点，然后他就在市场上卖。这个后来就发现有人做我的假话，说后来这个做纸的人呢，我就跟他讲，你不可以再卖给别人。说现在这个你想买我那个纸买不到。那第二个，你第二个问题是想问敦煌壁画，你还是要问那个材料？材料哈。现在没有人这个规定你一定要用什么材料。说因此，画家你愿意用什么材料就用什么材料。说当年我全盘西画的时候就用油画，后来我回归传统就用水墨画，对吧？说当然也有人说我们这个水墨画可不可以用其他的颜色？是可以的，只要是你是水性的，因为在这个东西方两大绘画传统里面呢，我们叫做东方画系和西方画系。西方画系是从油画发展出来的，它是用油条；东方画系是从中国发明出来的，是用水的。说基本上呢，你可以用中国画的颜料，也可以用水彩颜料，用英国水彩，英国水彩我也用美国的 acrylic， 因为 acrylic 也是用水调的。那基本上呢，我们还是水性的绘画，你知道吧？这我有没有答复你？有没有？没有也不能讲了，要换个人了。等一会儿再问了呀。还有其他问题吗？等一下，你私底下再那请讲。后面。刘老师，我想请问一下，因为这个文化的竞争，声音大一点，因为文化我耳朵不太好。是，因为文化之间的竞争啊。那现在在4个民族有4个大师，那 Botero 他如果代表哥伦比亚，然后那个德国是 Gerhard Richter， 您代表中华文化，刚好这3个大师之间的年龄都在同一年出生的，而日本的大师呢，草间弥生刚好大你们这3位是刚好2岁，之间也是产生一种彼此的竞合关系，所以我想问的问题是说，那在未来整个这个文化之间在彼此竞争的时候，他们是怎么样去胜出呢？像你们大师之间的竞争，你说谁胜出？就是文化大师是带领一个文化的前进嘛，因为只有大师出现之后，我们才看到传统。就是几位和您年龄相同的、和您年龄差不多的大师，如何能够胜出，来代表自己的文化？什么是关键的？胜出就是你能够脱颖而出了。就是他说，比如说您代表中华文化，草间弥生代表现在日本最顶级的艺术，等等。那么在这样情况下，就是你怎么样能够脱颖而出了？比如说一个大师怎么样能够这个我这个从事教育已经有半个世纪的多了。我的教学的方法跟传统完全不一样，传统是临摹开始，要把各种技法都学好，这个是打基础，因为一定要有基础，你才能够好像出人头地。这个呢，
是受了这个一个教育思想的影响，就是为学如同金字塔，就做学问要像金字塔一样，你知道吧？就说你这个地基打得越宽越广，你这个金字塔盖得越高。你要想出人头地的话呢，你这个基础打得越宽越广越好。后来我就发现，这个基础打得越广越宽，他越没办法比人家好，就他不能够创造，他那个笔拿着那个笔画了多少年之后，你叫他拿起那个笔，他自然而然就是传统那一套，他出不来，你知道吧？说我呢，后来就提出一个口号，我说为艺术，为艺如同摩天大楼，你知道吧？这个为学如同金字塔是通才教育，艺术教育是专业教育。说你现在看一看，所有的这个摩天大楼都比金字塔高，但是它的地基有多大？它的地基有多宽？有多广？是不是？因为现在的这个摩天大楼，它只求专，只求深，只求精，不求广。所以说我在美术教育里面，我的开课我叫做试验教学，因为我跟学生解释，我说你看人类的文明史是由2类人创造出来的，这个物质文明是科学家，精神文明是艺术家，我们画家是艺术家里面的一部分。我说科学家之所以成为科学家，他是先有一个新的思想，他这个新的思想要证明他是对的，他怎么证明？到实验室做实验，他实验结果刚好就是他所想的，他就有所发明，有所发明才是科学家。你没有发明是什么科学家？是不是最多在大学里做个物理教授？画家一样，画家也是人类文明史的创作者，他也要先有一个新的思想，他要把这个新的思想落实在画面上。他怎么落实？做实验，实验新的技法，实验新的材质。说我发明那个刘国松纸，就是实验材质。说我画九寨沟用的那个tracing paper， 那也是发展新的材质，是吧？说你有了一个新的思想，你要把你的新思想落实在画面上，你传统的技法没办法落实怎么办？做实验，试验新的技法。像我那个九寨沟，我试验新的技法都不行，我还要试验其他的材料，你知道吧？说等到有一天你试验了新的技法，配上新的材料，结果你把你新的思想在画面上表现出来了，你就有所创造。你没有创造，你是什么画家呢？是不是？所以说我就说，画室是实验室，画室不是传统绘画制造的工厂。听懂了吗？
我们还有点时间，大家有问题争取机会赶快问。还有没有？啊，那里，那位，哎，把话筒递给他一下。麦克风呢？谢谢刘教授。我也是在美术教育，有一些时候有一个问题，我感触很深，而且你所说的也我觉得很感动，就是处于当你在所有的这些经历，从传统到半抽象、抽象、具象之后呢，你说了一句话。你先要有一种感觉，所以呢，你用的技法都是朝着这个目标，把心里的感觉做出来。因此呢，它成为创作。现在我想问，当你在教学生的时候，你怎么样引导他们有这样的一种感觉？不管是对景物，或者是对环境，你怎么样制造一种气氛啊，让他们有一种感觉，因为有了感觉呢，他们才能够通过所试验的技法，表达他自己个人心中的这种风格或者是他的意愿。所以我在想，当你在教学的时候呢，你怎么样营造一种气氛，让他们有所感受？听到啊，刘老师，是听到了哈。是，这个教学呀，我是这样。第一个，我看这个学生有没有才气，就在艺术方面，他有没有感受。说我在香港中文大学的时候，我就看到我的这个学生里面，他没有才气，我就劝他转系。因为他你不让他转系，他永远他出不来。你知道吧？第二点呢，我就是看他有没有爱，就是你对艺术爱不爱。如果你有才气而不爱，也没有用，你知道吧？所以因为你爱，你可以为他做任何事情，为他牺牲任何事情。说我那个时候我跟那学生都讲，我说这个。你如果说是你买艺术材料，买这些艺术的这个画册啊什么这个，你舍不得买，然后你吃的时候你很舍得吃，这个绝对请他转系，你知道吧？所以说，我就跟他们学生讲，我说你看这个男孩谈恋爱呀。你看看他肯不肯为他那个女朋友花钱，你知道吧？说这东西，我当时虽然很穷，但是我谈恋爱的时候，我就想尽了办法，我要请我这个女朋友吃饭，是吧？这个，如果你没有爱的话，我现在也可以讲一个我的这个小女儿。我的小女儿从小，她就得到我的遗传，画得非常好。我一直想培植她，说她居然还纽约大学的艺术硕士毕业，到现在她一点也不做，为什么？因为她没有爱，你知道吧？她虽然读了这硕士了，她也怎么着？我这3个小孩里面花钱花的最多就是她。结果他是最不争气，因为他没有爱，你知道吧？说是这个要教学生啊，说我就是看这个，你知道？我不知道有没有答你的问题。有，我觉得只有大师级才能够讲这种话。还有时间，还有什么问题？好，那边。
刘老师你好，就是声音大一点。之前你讲那个字画，你有提到那个字画，什么画？字画还是芝墨？芝墨啊，字墨。因为传统的中国画里面有泼墨，那个字是什么字？是三点水一个折儿的折。哦，三点水一个折儿的折。所以我想问，就是关于这画风，你自己创出来的这画风，你是可以讲更多关于这个画风？你明天要去试是吧？不是就不了解，想知道多一点关于这画风的，您创出的这画风。他想对这个织画的这个技法知道的详细。好的，是好，这个其实很简单，就是把2张宣纸，把它干的宣纸摞在一起，然后把它洒水，把那个纸把它洒湿掉。洒湿掉的时候呢，它因为当时2个是干的纸摞在一起的时候，它中间有很多的空气，所以你洒水的时候呢，所以有一些空气就留在那个纸的中间了。说这个你刚刚看到我的那个窗子上面那个小的雨点，对，一点点，那个就是空气，那一个小圆点就是一个圆的空气，所以你再把墨撒上去或者颜色撒上去的时候，它那个空气的地方不染颜色。你是先放水，然后再放墨？放水，先把它打湿，再放墨。先把它打湿，然后再放颜色，你用泼墨的方法泼上去也可以，你用撒上去也可以，你用点上去也可以，这就看你每一种上墨的技法出来的效果都不一样，这就是要实验。你要实验了之后，你才慢慢才体会出它那个哪一种技法出来哪一种效果。刚刚你看到我的同样的技法出来不同的效果，对，是吧？对，那效果是不一样的。您上那个颜色也是一点一点上去，不是？你点上去也可以，泼上去也可以，撒上去也可以。我不刚刚很少有画家会把技法这么清楚告诉人家哦。是没有关系，为什么？很好奇你怎么能做出这么好的作品？对，你们问我是绝对不说对，因为当年我在这个中央美术学院，我那2个幻灯机，一个幻灯机打这个技法，一个幻灯机把这个技法变成画。那个给他们，我都把这个技法通通讲给他们听。说后来他们这个有人就来问我，他说你把你这个实验的技法通通讲给人家听，他说你不怕别人画的比你好啊？我说那是最好了，因为我就是希望大家都能够去实验，大家都能够去创作，这样的话，这个整个的中国的绘画就可以复兴起来。靠3、5个人没有用的，那个力量不够，所以一定要是全体大家一起来，这个文艺复兴才能达成。是，谢谢您。谢谢。还可以有再多一个问题，还有一点时间。还有没有人那边？刘老师您好，您刚才这个讲座的话，主要是谈了您自己的技法之类的。之前蔡老师也提到，就是书画同源的问题，还有的一个就是中国传统画论中有一个诗与画的理论，比如诗和画的关系。对，比如苏轼说王维是诗中有画，画中有诗，这就是关于诗画之间的关系，就是画的意境与画的技法之间，您有什么
您有什么看法？我想听您谈一下。他问了个很关键问题，就是意境和技法的关系。是你的技法怎么能够传达意境？就是这个问题，对吧？这还是文人画家的这个理论。为什么一定要画中有诗，诗中有画？为什么？你看，这个文人画的这个笔墨论，它有这个3个要求。第一个要求，一定是士大夫的，就是读书人的，因为他们文人画都是读书人嘛，是吧？第二个，一定是男性的，反对女性。第三个，一定老年的，这个年轻人你不要谈创造，你知道吧？所以说你看，他诗中有画，画中有诗，为什么是男性的？为什么没有诗中有画，画中有词？因为词是女性的。你们看看，从古到现在，你看看中国美术史里面有几个女画家？能够在美术史上你找到的女性，她不是大官的太太，就是妓女，根本你真正的女画家出不来，你知道吧？所以说这个为什么一定要是这个文人？为什么一定要是读书人？我记得我曾经这个看过一个蒙布朗的一个书，蒙布朗的一个传记，结果说蒙布朗是一个是根本不认识字。说蒙布朗是一个，这叫什么？你说伦布朗啊？你说伦布朗是吧？伦布朗是文盲哈？是文盲。那伦布朗的画好不好呢？是不是？说一定要是读书人才能画画。你知道有好多的大画家根本没有进过美术学院，对不对？所以说这是文人的这个他们的要求，因为你不是文人的话，你没办法批评他，你知道吧？是吧？你看那个一定要男性的，那为什么一定要男性的？女性现在的这个华盛顿都有女性博物馆都建立起来了，是不是？为什么女性的画就不行呢？是不是？为什么一定要老年的呢？年纪轻的为什么就不行呢？说我们现在看到很多的现在这种科学的这些天才，都是20几岁都了不起了，是不是？像我在中央电视台看过一个节目，就是这个放这个中指啊，好像中指卫星的那几个这个科学家被这个中央电视台请到中央电视台去这个访问，结果他们的平均年龄不到30岁，结果已经把中指的是中指吧，一个卫星是领先世界的，因为其他的人还没有用这个中指的这个卫星放上去。那为什么一定要老年的呢？是不是？对吧？所以说我就这个文人画的这个三个要求，我都写过文章批评他们，批评他这个错。是。
这个答了你问题了吧？有答了没有了？那我看我们差不多在这里结束，然后我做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小结啊。今天这个讲座有点脑洞大开，就是有听到一些很不一样的，然后可能接下来这些人里面可能会出现艺术家，很受启发哦。然后还有一点我自己的一个小小的个人感受，就是虽然刘老师讲了这么多技法，可能我们也没办法做得这么好，但是可能有一点启发，就是曾经这个特质、这个品质在吴冠中先生身上也很明显，就是独立思考。我觉得这一点就是说，他任何比如说美术史也好，经典的理论也好，从刘老师讲的这些里面，你可以看出来他是独立思考，他没有被这些经典的理论所威胁到，觉得没有产生任何疑问，他全部是独立思考。包括刚才我觉得他说到，为什么古代都是黑线，为什么我不来个白线？虽然我也比较熟悉中国画，但我从来没想过这个问题。所以我觉得他的思维的这种特质可能比较重要，这可能是一个出色的科学家还是艺术家需要比较真正具备的吧。这个是我自己个人的感想，不一定同意。那我们就在这里结束，好，谢谢。我以前也读过一个文章，科学家写的文章，他就讲，你对过去没有怀疑，你就不可能有创造。所以说是。